先苦后甜。小灰灰，别再画画了，快点过来吃点心。都一把年纪了，还和儿子抢蛋糕吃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只是想小灰灰画完画再吃蛋糕，让他知道先苦后甜的道理。小灰灰还小，干嘛要让他吃苦？我现在要让他先吃蛋糕。可是，老婆，你想想，先苦后甜的道理还可以用在别的方面，例如，为什么我到现在还没吃过羊？一定是你没有苦过，对吗？不，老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哎呀，那你就用行动证明吧。终于做完一门作业了，可是还有好多啊！只要努力把作业做完，就可以尽情的去玩了。好，加油！哎呀，对不起啊，美羊羊，喜羊羊，快来！来了。喜羊羊，你们作业都做完了吗？嘿，那当然是一点没做。那你们还只顾着玩？急什么？暑假不是还有2天吗？先玩了再做。就是啊，那点作业不用2天就做完了。天气这么好，我们去森林玩吧。等等我！等等我！他们还真是乐观呀。我们还是快点把功课做完吧。好。哎呦，啦，终于把陷阱给设好了，这下保准万无一失。苦了这么久，终于到了享受的时候了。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呦，这下终于都弄好了。哎呀！哎呦！我的命为什么这么苦啊？球好像掉到这边了，大家找找看吧。在那里。这是灰太狼。啊，小肥羊！快跑呀！不用怕，它被困在笼子里了。对呀，灰太狼，过来捉我呀！我想到了一个比踢球好玩的事情。快跑！哎呀，不要啊！住手！住手！可恶的小羊！小羊们，做羊不要，太过分啦！你们这么喜欢玩，就让叔叔陪你们玩个够吧！不要啊！终于做完啦！这下我们可以出去玩了。你们都做得很好。是村长。
我一大早就看到你们在这里刻苦做作业了，这是我给你们的奖励。是蜂蜜。谢谢村长。努力过后，吃什么都会是甜的，这就是先苦后甜的道理。暖洋洋，我们找喜羊羊他们玩吧。你们千万不要让蜜蜂发现你们手上的蜂蜜，不然他们会以为是你们偷了他们的蜂蜜。知道了。懒洋洋哥哥，你又来我家玩了，我好想你啊！懒洋洋，你可真受欢迎啊！这可不是我想的。老公，你真把羊捉回来了？这个当然了，经过不断的努力，才有了今天的成就，这就叫做先苦后甜。懒洋洋哥哥，你快陪我玩！到底用什么方法煮羊好呢？我说，你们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现在怎么办？放心吧，灰太狼先生这么倒霉，这次没准又吃不上的。我听到了，喜羊羊，这次无论如何我也不会让你跑掉的。老公，家里没柴了。灰太狼，看来你要先去砍柴了。千万别发生什么意外，速去速回哦。我们上山野餐，顺便砍柴，看你们怎么逃跑。太好了，和懒洋洋哥哥一起野餐。怎么听到这话，我却开心不起来？喜羊羊，你们在哪儿呢？这是喜羊羊的足球。看来他们是被灰太狼给抓走了。快到了！是灰太狼。小灰灰，只要爸爸辛苦地走完了这段路程，我们就有羊肉吃了。我知道，这叫做先苦后甜。太好了，儿子终于明白这个道理了，我再苦也值得了。还不快点走！我期待吃羊今天很久了。是老婆。我们还是回去找村长商量吧。到时候他们可能已经被吃了，我们还是跟上去看看情况吧。喜羊羊，水温够吗？还可以啦。我不要被煮熟呀！我要回家！快放我回家！懒洋洋哥哥泡温泉，我也要。别妨碍哥哥们洗澡，你就和妈妈在这里等吃就好。怎么办？喜羊羊他们就要被吃掉了。我们要想办法救他们才行啊。糟了，村长说过不可以让蜜蜂看到这些蜂蜜的，快藏起来。灰太狼先生，你这么辛苦才抓到我们，还要兼顾煮饭的工作，我真是同情你呀。没办法呀，先苦后甜嘛。同情我的话，就乖乖的在这里当我们的午餐就行了。我们是跑不掉的，你辛苦了这么久，还是喝点什么休息一下吧。哦，我光顾着把你们带上来，忘记带饮料了。那里不是有一罐吗？你看。好香的蜂蜜呀！
有时候先苦后甜也不错。老婆，你看，蜂蜜做面膜最好了。蜂蜜在那儿。啊！哎呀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这是你们的，现在还给你可以吗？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唉，原来有这么多作业没做呀！怎么每一题都那么难呢？太费劲儿了。今晚要通宵做作业了，我还是趁现在睡一会儿吧。孩子们，大家在暑假都很努力，为了奖励你们这么用功的做作业，今晚我来开个晚会，蛋糕、零食大家随便吃，在开学前好好玩一玩。好啊！可是如果明天早上交不齐作业，要多做10倍。不是吧？早知道这样，我们也应该先苦后甜呢。